日前台北市有一位66岁的赖伯伯，因为租的房子是顶楼的违建，要被拆除，他只好搬家。不过因为年纪比较大，要找新的租屋处屡屡碰壁，让他非常的着急。好在在很多人的帮助之下，他终于找到了爱心房东，愿意租房子给他，而今天也顺利搬进去。近10平的房间，打包物品堆满地，职工们帮忙擦着书柜，搬家工人陆续将物品搬上货车。到底是谁要搬家呢？原来是日前因为年纪较大，苦苦找不到租屋处的赖伯伯，在许多善心人士的协助下，13号终于搬进新租屋处。确实是那个波折很多，赖伯伯的问题可以凸显得出来，我们社会在这一块，其实大家都是有爱心，希望想要帮忙。弱势做些什么，多给一点诱因，让房东能够提供出他的屋源出来，那你少掉了房东的一些的担忧部分，那当然就会让我们的弱势会有更多的一些居住的空间和机会。货车发动，将赖伯伯一生的回忆搬往新住处。新住处虽然比较小，但通风采光都很不错，让赖伯伯很满意。他也要谢谢一路以来帮助他的所有人。这块吗？有下面白色那个。不过赖伯伯的搬家事件虽然圆满落幕，但志工表示，类似这样的案例其实还很多。政府对于独居老人的照顾措施实在不够完善。赖伯伯搬迁的时候，其实碰到蛮多问题的，各个单位怎么去计算一些赖伯伯符不符合资格的问题。对，但是那些计算的方式大家都有差异，都有差异就算了，那一个老人家他根本不懂这么多。林长，林长，他是你的林长。我住五楼，他住在五楼。新住处的邻长和里长特地前来打声招呼。这位房里长也是帮赖伯伯找到租屋的幕后功臣。谈到独居老人的租屋困难，房里长也直言，政府定的规矩真的太多了。不要为德不足，要做好事，规定一大堆。像赖伯伯，他的房东就没办法享受那个福利了。他只是因为赖伯伯不能享受那福利，赖伯伯超过存款超过这样子。只有30，那是他的棺材本啊！真正需要的，我想用各种变通，而不要一个自私的规定，那就卡死一群人。赖伯伯的案例只是独居老人困境的冰山一角，现行的社会福利政策对银发族群的关照程度，恐怕还有很大的改善空间。UDN TV 林孟山、叶嘉华台北报道。